确实是液压泵的东西。大家好，我叫罗志浩，是一个只靠运气修挖就修过，还是在百色停灵啊，在百色停灵看一台31135啊，说你动卷扬机的时候就会憋车，还有液压泵有异响啊。我们现在试一下机什么情况。这个客户说啊，你做着做着它就会报警泵一压力异常啊。我现在看了一下，你动泵一的时候啊，液压泵噪音非常大啊。动泵二的时候就没有了。我们去液压泵那里看一下。我们一动啊，它就会报警这个，然后速度就变慢了。有异响啊，而且热机无力啊。我们看一下什么情况。这液压泵确实我听的声音不对，声音很大。我们给里面打一个表，这根管子跳动非常大，这根管子泵一跳动的数据非常大。我们给它打个时表看一下。因为它跳动的话，这个数据就会报给电脑板，看你跳动的大的话，就会显示数据异常。我们看一下什么情况。好了，这个是泵一，这个是泵二，我们看一下它数据会是怎么样。我们看一下泵二的压力明显不够，为什么泵二压力明显不够？奇怪了。管子跳动的话是泵一啊，为什么泵二？我们看了一下，就是压力不够的话是泵二，压力不够是泵二，但是跳动管子跳动异常又是泵一啊。它使用卷扬机的时候，整车都没力。看一下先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这个管子的震动啊，肯定是很高，看到没有？震动很厉害啊。装这个为什么会响啊？我也看了一下啊，它这个管子啊，装了卷扬机之后，我们可以看一下它变这个管子，这样变啊，手指头那么大，这个呢太大了，变这个这边就没有回油了，去到那边了，直接去到那边，堵油是堵住的，一流压力过来，流量过来太多啊，出不去。但是你这里这条管啊出来的流量啊太小了，到卷扬机又用不完这么多流量啊，所以是压力一直囤在这个位置啊，就会震动，一直囤在这个位置。它这个问题必须得解决，这个异响啊，它那个异响和那里是有关系的，它这个管子啊，油囤积在这个位置回不去啊，所以说这个是另一个问题啊。然后液压泵这里。老板也说还是要修啊，他决定要修。我们现在马上拆。已经是我看一下，已经是几点了？5:22了，5:22，5点半了。看一下我们能不能在1个小时之内把它干完。你的设计还是可以的，很容易拆卸，一下就把这个舱室给清空完了。还是拆泵还是拆阀？拆什么？只要是有电路的，有这种传感器的。电子阀的电路传感器，我们一定要先拆啊，拆头一定要先拔，再去搞其他的。没有东西掉啊，人数不够啊，只能把它解体一节一节的拆下来，我从这个平面看呢，泵二的压力不够啊。平面的话暂时没有看出什么，只看到这个位置，还有这个位置啊，这个位置。是进油了，但是高压区没有看到有泄压的地方啊，感觉很漂亮，看着是很漂亮的，高压区看着是很漂亮。目前泵二打开啊，没有发现哪里有异常，泵二尾泵啊没有发现哪里有异常，不管是摇摆，还是钢片，还是泵胆，还是配流盘、柱塞、9孔盘都没有发现问题。我们看一下泵一的先。泵一的噪音特别大，把泵一的卸下来看一下。我们直接不用整个拆下来啊，就这样的卸，把里面泵胆拿出来就得了。这边磨损的话是比较严重一点，你看这个烧伤的痕迹很严重啊，这个看到没有？这个是比较严重一点的。可以看一下2套泵胆和平面，这套是泵二，这套是泵一。泵一的呢是要换的，泵一是要换的，泵二可以不换的，但是泵二的压力不够啊，现在找不到问题，为什么泵的压力不够啊？泵一的话就肯定要换了，这个
打和这个面不行，就是泵2的话是可以用的，泵2的还是很漂亮的。把它这个液压油箱抽干了，这里还有一块铁，不知道这个铁从哪里来的，也是跟那个铁一样，不知道从哪里来。下面很多白色的粉末，很多白色的粉末，看到没有？我们看一下油箱啊，我们是怎么处理的？用柴油洗的干干净净的，然后把它擦干净了。油箱的时候又发现这样一个东西，清洗油箱发现，目前的话这个看起来确实是液压泵的。确实是液压泵的东西，但是我在液压泵上面找不到任何缺口啊，找不到任何缺口，奇怪啊，很大一块铁。泵呢，什么都没换啊，什么都没换。你看我是如何解决没力和液压泵响的啊？大家可以在评论区留言啊，到底是什么原因导致它没力，导致它异响啊？现在你们就成见试看我啊，一键到底怎么组装这个液压泵就得了。全部装好了，全部装好了，全部装好了。你先试一下机，行走啊，试一下行走。这速度好像太快了。到顶，太快了，这个速度。一个油门动一下行走，一个油门，一个油门，两边来回搓，两边交叉搓，一个油门。现在液压泵也不会嘎嘎嘎嘎响了，你现在声音不正常。现在4档跟我5档之间一样。4档跟以前的5档一样快，现在4个油门跟以前5个油门一样快。我老板说太快了，我第一次听说太快了不好。OK 了，老板说速度太快了，第一次听到你说速度太快了。现在液压泵也不会响。都是靠运气的一天。